我是陈建年。这几天天气不好哈、本来原本前天要过来台湾的，然后因为蓝屿现在风浪不好，蓝屿绿岛沿海哈、八到九级，最大阵风十级，飞机都几乎都关闭了，然后就坐船过来。很高兴今天来到这边。然后呢？首先为大家演唱我的创作歌，《台东新兰花情》，谢谢。